Hello， 大家好，我是芷怡，目前台湾的莱猪问题，我们今天中台湾教授协会特别邀请到农委会主委陈吉正来到台中，向我们大家分享，寻求学术界的支持，让我们一起看一下现场的情况。台湾目前正在为美国莱猪进口的问题吵得沸沸扬扬，蓝绿阵营也各有不同的看法。中台湾教授协会2021年11月6号上午就邀请农委会主委陈吉仲前来台中演讲，提出反莱猪公投不同意的理由。陈吉仲主委在讲演中也强调，全世界已经有超过100多个国家准许莱猪进口，包括日本、韩国、越南、新加坡也都开放。在尊重自由贸易精神之下，台湾要走向世界，开放莱猪进口是必然的。其实非常感谢中台湾教授协会黄理事长的邀请，因为这是教授协会会员都来自各大专院校的老师，所以我们很乐意的把反莱克多巴胺的这个公投不同意的重要的专业论述来跟所有的中台湾教授协会做分享。农委会主委陈吉仲也表示，面对台美贸易暨投资架构协定 TIFA， 因为台湾对美国的贸易顺差已经累积到5300多亿元，反对莱猪进口会严重影响到台湾的形象。那我们希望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分享来告诉所有的国人同胞，那我们站在农民的整个养猪产业的发展，站在食品安全的确保，更重要的是站在国家的经济长远发展，我们呼吁大家一起投不同意。中台湾教授协会理事长黄正聪也致辞表示，以学术专家跟消费者的立场来看，连最注重环保跟食品卫生的纽西兰、澳洲都开放莱猪，反莱猪公投实在是站不住脚。包括我们养猪工会的理事长，包括我们医药界的这个许卫崇副院长，以及我们的财经专家哈，这个郑正明老师哦，都等一下都会进一步来做说明。那我相信这些资讯的提供，会让国人对整个议题更为了解，也能做出更这个聪明的一个决定。今天这一场讲演活动当中，除了有中部地区许多大学院校校长跟教授参加之外，也邀请了养猪协会的代表跟业界人士上台说明自己的看法，也跟农委会主委陈吉仲面对面的交换意见。记者陈文旭、李金生、李芷怡台中报道。